第一，世界银行国际债务数据库显示，截至2020年底，82个低收入和中等偏下收入国家公共外债结构当中，商业和多边债权人分别占比 40% 和 34%， 中国占比不足 10%。 第二，据世界银行统计，2015年至2020年间，中低收入国家新增的4752亿美元的公共外债当中，商业、多边和双边官方债务占比分别为 42%、 35% 和 23%。 其中商业债务主要来自西方金融机构。第三，世界银行测算，未来七年内中低收入国家共需还本付息9400亿美元，其中向西方商业债权人和多边机构分别偿还3566亿美元和2730亿美元，合计占比达 67%。 一些美西方政客和媒体罔顾事实，渲染炒作所谓中国债务陷阱，实质是企图制造离间中国同发展中国家关系，破坏中国同发展中国家合作，干扰发展中国家发展的话语陷阱。广大发展中国家和国际社会的有识之士是不会上当的。